场上的比分是70-71，中山附中正在暂时领先。现场的观众的情绪非常高涨，今天的比赛很激烈。双方各还有一次进攻的机会，现在是中山的球权，他们的进攻时间只剩下了7秒钟。来看一下中山的这一攻，先打一挡拆，球传进去了，上篮，哎呀，被爆了，有没有犯规？裁判示意没有犯规，远川拿到球了，还有不到9秒，可以突破要2分啊！优选再上篮，分到了底角，3分。远川高中的左小川用扣篮绝杀了中山附中。